大家好，我是太空狼王。今天我们玩一下外星人模式。在这个模式里，外星人内鬼想要获胜，需要击杀大部分的船员。这个糟老头子画得好。他也将拥有2个强大的技能。第一个技能吸附，他可以将一个船员吸到他的外星船内，连鸡腿都不会留下。第二个技能感染，他在一个地方丢下生化药剂，船员一旦碰到这些药剂就会变成生化人，这些生化人碰到正常船员，这些正常船员也会被感染，船员们则拥有解药，可以使用这些解药让生化人恢复。下面我们正式开始游戏。第一局居然是船员，没什么意思啊，我们先去做做任务吧。没想到任务进度这么慢，玩了半天才进了1格。不过外星人在哪里呢？咋还没有现身？居然有人被感染了，我们快去把他解救了。我们先开一下紧急会议，看谁有问题吧。可惜没有人暴露啊，继续做任务。终于完成一半了，外星人来了，快跑啊！小粉居然就是外星人，那就不好意思了，嘿嘿，直接把他投出去。果然就是你啊！第二局我们成了内鬼，我们先去找到一个没人的地方变身外星人吧，嘿嘿，怎么到处都有人啊？ Oh God, please no, no! 刚想击杀小程，有人跑了过来，终于找到机会变身了，嘿嘿，先击杀谁呢？就是你了，小红。还好变得快，没有人看到我是外星人，哈哈。之前丢下的生化药剂终于起作用了，哈哈，全部变成生化人，直接拿下这局，太爽了！打工是不可能打工的，这辈子不可能打工的。